我先生他最近有一点点的咳嗽，我问他你是不是感冒，他又不确定，因为他没有任何流鼻涕的现象，然后他也没有任何的头痛、脑热，也没有任何的发烧。不过有一点就是他的咳嗽是伴随着嗓子痒的。然后我问他你吐出来的痰是白色的还是绿色的，他说是白色的，所以这样子的话，我可以排除的就是他应该不是风热感冒，因为如果是风热感冒的话，应该是有一个嗓子痛的现象，然后痰的话可能也是偏黄绿色，那么我就觉得他有可能是入寒了，就有可能是被寒气入侵了。最近我们家里就正好买了红菊，我就打算利用这些红菊给他做一些对咳嗽有帮助的食谱。橘皮酒酿将是我们今天做的第一道和橘子相关的料理。那首先第一步，我们得洗橘子。在这里呢，我会推荐大家使用面粉水来泡橘子，这样子可以更加好的起到清洁作用。那红橘呢，在我们现实生活当中非常常见。那小朋友他们喜欢吃橘子的话，我们会说，它可以补充很多的 vitamin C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实橘子它有很多的好处，而且橘子它最大的好处就是它的橘子皮。所以这一次我给我先生准备的一些针对咳嗽的一些料理，它其实都是以橘子皮为主料的。因为呢，橘子肉其实是会积痰的，就是反而会让痰液变多，但是橘子皮它是可以化痰的。很多人在吃橘子的时候不喜欢吃这种白色的茎，其实这个叫橘络，橘络是非常好的。等下我们会再细讲。那在做橘皮酒酿茶的时候呢，我们只需要用到橘皮就可以了。不过这个橘络我得留着。我们把橘皮切细丝，切小块，这个无所谓。我们现在起锅烧水，放入一点酒酿。酒酿它本身有祛寒的功能，像我在生理期的时候都会雷打不动每天喝酒酿，它可以帮我暖宫，排出体内的淤血。那像我先生他现在是受寒，所以吃一点酒酿可以帮助他把一些寒气给逼出来。那里面撒上橘皮是为了针对他的咳嗽有更好的效果。给爸爸喝的，爸爸不舒服。爸爸喝。对啊。之前让大家把橘皮切的小块，就是为了现在喝的时候可以方便把橘皮给吞下去。看到去大便就要大便出皮子出来。既然这一期话题我们聊到了咳嗽，那不如再多聊一点。有时候小朋友他们也会咳嗽，但呢，他们可能不是因为感冒，只是因为吃多了积食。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火烧红橘。这款做法呢，就是在橘子当中戳一个洞，然后呢，我们把食物油给加进去。我这里选择的是牛油果油，因为它比较耐高温。我比较不建议大家用不稳定的，比如说像橄榄油之类的。然后把这个加了油的红橘放在明火上烤一下就可以了。我小时候呢，外婆会用猪油，因为猪油它非常的稳定，而且猪油是润肺的。那咳嗽的话，我们的肺多少会有一点伤害，但是用猪油的话，这个味道就猪油的味道和橘子的味道比较的奇特，但效果的确是很好。烤到这样差不多就可以了。那刚才说了，如果小朋友他们是积食引起的咳嗽，这里面的一些油脂可以起到润肠的作用。同时呢，我们经过了高温，橘皮里面止咳成分可以更好的渗透到橘肉里面去，所以当小朋友吃这个火烧红橘的时候，能够起到润肠通便，帮助他消化积食，这样子呢也可以缓解他的咳嗽。而且小朋友的五脏都非常的娇嫩，所以呢，能够不用咳嗽药水，我会尽量的推荐大家避免咳嗽药水。因此，像我家里面像一些川贝粉啊，还有陈皮之类的，这些都是蛮常备的。
还记得这个白色的菊络吗？菊络是通经络的，它能够排除我们体内细小的脉络里面的一些瘀阻。像有些人平时并没有什么感冒之类，但他就是会痰多，而且他的痰往往都是那种白色的。那么像这种情况，其实就蛮适合吃一些菊络的。如果实在接受不了吃橘子的时候吃菊络，那就可以把菊络泡水喝。像我吃橘子的时候呢，我都会把它直接给吃下去。最后来看看我手里的这一罐糖腌红橘，这个是我在1年多前制作的。那有时候我们咳嗽，可是家里有没有橘子的话怎么办呢？那这个就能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，因为它可以储存很久。那下面就来看一看是怎么制作的吧。橘皮洗净后，我们需要把橘皮内白色的这一层膜给剔掉。然后我们把橘皮给切丝，这里呢，我们一层橘丝，一层白糖，一层橘丝，一层白糖。这里呢，我并不推荐大家用代糖。像这里是我们泡了1年以上的陈皮，然后它的色泽已经开始变得暗哑，都已经快吃完了。然后这里一瓶是新鲜的陈皮，它还颜色非常的鲜艳。对于小朋友来说，我其实会推荐吃泡了久一点的陈皮。对于大人来说的话，这个新鲜的陈皮，但是它可能会更加的激烈。好了，那这就是今天的分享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希望会对大家有帮助。我们下一次再见，拜拜。